间价值的减损就是权证跟选择权啊，还有什么牛熊证的，牛熊证也是权证的一种这种有时间价值的呢，就是再加上一个这个时间对赌的筹码除了杠杆倍数之外，再加上时间对赌的筹码这个时间内涨破多少钱算你赢，如果没有涨破的话，你全亏，这个就是所谓的时间价值如果涨破的话，你可以赚几倍听得懂就是所谓的这个倍数加上时间价值0跟倍数，不是归零嘛，就是赚几倍放大它就这样子时间价值尽量不要做有时间价值的，因为呢，除非你这个操盘操得很熟不然其实常常会亏，因为这个输的几率应该90%以上90%假设你做权证的话，你没有在操盘的人，不然谁赚去你的钱？当然是操盘手把你的钱赚走了就这么简单。唯一不要让别人赚到的方法，那就是不要操就是用期货